受用之足第十九复次极乐世界所有众生或已生或现生或当生皆得如是诸妙色身形貌端严福德无量智慧明了神通自在受用种种一切风足宫殿服饰香花翻盖庄严资具随意所需悉皆如念若欲时时清宝波气之人在前百位饮食自然盈满虽有此时时无食者但见色闻香以意为食色力增长而无变会身心柔软无所谓着施化去实质复现富有众宝妙衣冠带璎珞无量光明的金妙色悉皆具足自然在身所居色宅衬其形色宝网迷覆悬珠宝铃奇妙真衣周边教色光色缓耀金及严厉楼观蓝笋堂与房阁广狭方圆或大或小或在虚空或在平地清静安微妙快乐应念先前无不知足。